这个灰驴要修啊？对，这脚丫子这么大。走一走，走一走。看这脚丫子，好大呀！有。来，我再弄杆杆，再往前面抓吧。对。如果不抓有了。你这个这你别管了。哎呦。还没见呢。不要他了。脚丫子这么大。哎呦。咱们看一下后面蹄子，这是后面蹄子。哎呦啊，这个后边是长得这样。特别脚丫子这个样。这底这么长的，好大呀，脚是吧？好长的蹄子。这有一尺好长的蹄子。挡着脸呢，在这里，下来。啊，刚才光线特别强，内八字。哎呦，这是剪子。要了。不要不是不是，你不是在哪里啊？啊，不是在哪里？不是在哪里？不是在哪里？鱼游的。你这是什么大事？你在哪呢？你看看。哎，我给你拍个电话呢。走，先走。这个卷的更严重。你俩来被压的，这是被压的时候。压
的不能干。老方，人里面黑星，不顺了，坏了，坏了是吧？里面可能有个洞。对。嗯。哎。直接给切掉。嗯。哎呦，压着舒服。这是个女的，对。抬一下，抬一下。喂。穿的衣服。我多少斤？咱六斤。我一到十二斤。六块钱。我买都不对的，那斤都能买完。两百啊，等一下，我买。别说，等一下，瘦进来的。娘那个地方啊，到这儿你不是。是的，想你的命啊！我今天好不容易，还没去，你要去，还去啊？教练是吧？哎，这不是也举完了过来啊？啊，把你的也举完了，来快起来！要把你钱中间要多少块？好了。妇女的大蹄子不见了。刚才那么长，它现在变这么一点小脚了，小脚丫了，都完了，把鼻子给它解开，鼻子没解开是吧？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。哎，看见他给我哭老师了，都完了。你忘了吧，你忘了吧，他就往那儿跑。哦，